那这个礼拜呢，我们挑的主题是打呼大声惹人嫌吗？如何止鼾还给枕边人宁静？那维展你平常的睡眠品质如何啊？睡得好不好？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你要怎么知道自己睡眠品质怎么样？我最近在想说，我最近在想说，那我是不是要不要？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你肯定不知道你现在状况怎么样嘛，除非有人帮你录影，除非你有用其他的手机 APP 或是用什么 APP 之类的，才告诉你说你现在的睡眠品质如何，就才能用这种科学化的方式来告诉你这样子，不然本身就在睡觉，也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那我的话，我之前就去买了一只，因为这样子，我真的是因为这样子，然后我就去买了一只 Apple Watch。然后透过 Apple Watch 的监控，它会告诉你说，你睡眠有分成什么期啊，什么快速动眼期啊，然后还有浅眠期啊，跟深层睡眠期，然后各个期它应该占的比例是多少。然后因为这样子，我去看，才会开始去观察自己的睡眠品质如何。对，那在之前，但其实一般人，对啊，一般人在之前的时候，你只会觉得说睡起来好累哦，可是每天早上起来都很累啊。只要是上班都很累啊，就是你只要那天要上班就觉得好累哦，好累啊。对啊，所以那有没有可能啊？就是睡眠品质其实有可能，其中一个原因是旁边的人跟你一起睡觉的人或同一间寝室的人他在打呼，然后吵到你，所以才让你睡不好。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比如说我在公司睡午觉的时候。我会睡一睡，你吵到别人吗？我被自己的打呼声吵醒。那我就睡觉，真的是蛮特别的。就是有个声音在，然后我就醒来，我发现是自己打呼，吓到自己了啊！对，然后有时候睡一睡，我脚会抖一下，干嘛的？啊，你出去玩呢？出去玩有没有是别人打呼吵到你？出去玩我都是第一个睡的那一个。真的命很好我不会让别人比我。会啦，其实会啦，就是会晚点睡。可是好像就算别人打呼，我会把自己弄得很累，然后就会忽视那个打呼声音，然后就才睡觉。所以确实会被影响啊。就是别人如果打呼很大声，在你旁边震耳欲雷的这样咕咕咕的话，真的是有点睡不大着。因为像我睡觉其实很骂吵。所以通常一般出去啊，我都会很怕别人会打呼，所以我一定会戴耳塞出门，就是不要被别人的呼声影响到自己的睡眠。那其实啊，就是睡觉打呼是很多人都有的一个现象。虽然我们这样聊起来好像觉得也还好啦，不是太大的问题，但实际上啊，打呼可能会造成就会有比较严重的情形后果发生啦。那其实啊，根据美国的一份问卷调查。夫妻离婚的原因啊，打呼就在里面。你要不要猜猜看第几名？听起来很荒谬，因为打呼然后离婚，真的？我觉得那个只是找个理由而已吧。不是，反正看不爽了，然后晚上找个理由说。不是，这根据刚刚说的美国的这个问卷调查，打呼其实是排在第3名离婚的原因，而且之前也曾经有看过网络上就是有那个网友在分享，就是他姐夫是很棒的人，但是唯一就是那个我打呼的声音太严重了，所以搞得他姐姐后来就是想跟他离婚，然后好不容易后来去做那个婚姻的协调啊，然后他姐夫愿意去动手术，就是解决打呼的这个状态，因为可能是鼻子的问题，然后后来他们才没有离婚的。所以啊，就是如果就像刚刚讲的这样的情况，如果是结婚之后另一半他会打呼，让你睡觉睡不好，很多人他们就可能选择分房睡啦，或像我一样就是戴耳塞。但是其实这个打呼啊，是会去反映我们身体的一些状况，我们是要好好的去注意它，然后来关心自己的身体。那委长问你你觉得打呼啊，是不是就代表他睡得很棒，睡得很香，睡得很好？如果他打呼的话，对，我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正相关的，但如果说，据我的观察枕边人打呼的状况，他在打呼的时候呢，常常眼睛会是半开的，
所以我不确定这到底是有睡还是没睡。我不大知道到底打呼的时候到底是睡得好还是睡得不好。理论上打呼应该是睡得好才会打呼吧。但其实啊，微展要下一页哦。对，但其实啊，一般人认为打呼就是睡得很好，睡得很香，其实这是一个迷思。反而啊，就是打呼它其实代表你的睡眠品质是比较不好的。那为什么会有呼声这个或打呼的这个声音产生啊？主要是我们正常呼吸，就是睡觉的时候啊，呼吸，如果它的整个呼吸道空气从我们鼻腔进来嘛，顺着气管，然后这样子到肺部去。那我们中间这个呼吸道它是畅通无阻的话，它就不会产生打呼的声音。可是如果说它这个呼吸道有任何的阻塞的话，我们的空气经过那个阻塞的地方，硬要还是要通过，它就会产生一个声音。那个声音就是我们听到的一个所谓的打呼的那个声音。所以像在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上面啊，就看到右边打呼的状况是可能像上面它这个就是舌头，它就往后压，就阻挡到我们的呼吸道，所以自然而然它就是会空气经过的时候，它就会产生打呼的声音。对，然后笑什么？然后舌头往后。对啊，因为你会对，真的啦，真的，因为你在笑什么？然后啊，那微展，你知道造成打呼比较常见的原因是什么？是有哪些吗？常见的原因哦，胖，大家说胖就会打呼啊，比较胖的人都会啊。很聪明，它确实是其中的一个原因。我们比较常看到会造成打呼的原因，包含了像肥胖，然后像鼻子塞住。然后像我们的脖子那个扁桃腺肥大，它不是叫扁桃腺吗？对，那个打错字了。然后再来就是下巴后缩，然后另外还有家族史、老化、烟酒跟药物等等的这些原因啊，其实都会造成我们会比较容易打呼。因为像前面的这几个，我们画面上看到这4大原因啊，它是比较容易让我们的上呼吸道比较窄。所以像刚刚说的，因为它比较狭窄，所以就比较容易会打呼。那其实啊，打呼啊，给你猜哦，男生跟女生打呼的有习惯性打呼的比例有没有一样？会不会觉得好像男生比较容易打呼？男生应该比较会打呼，因为在这个画面里面有2个男生1个女生。不错。其实统计起来啊，大概有一半的男性，然后大概30%的女性，其实是会有打呼的这个困扰啊。那就像刚刚微展一开始说到的，其实我们在睡觉的时候根本很难去察觉到自己的状态，所以啊，谁会告诉我们你打呼了？通常都是你旁边的人被你吵醒了才会知道。那我们有没有什么方式，或有一些指标或一些现象可以让我们评估自己打呼的可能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是不是？来测测看你，你看你会不会打呼的？来哦。那我们这边就是有分成3大块，就第一大块是可以去观察自己，可能晚上睡觉，或者是你可以问问看你的枕边人，就是观察看看说，你平常睡觉的时候啊，平常打呼的频率，或者是会不会有那种睡到一半，然后就是没有声音，或睡到一半突然醒过来，然后会咳嗽这样。然后还有一个是像晚上有时候会睡一睡，然后突然很像感觉自己好像是要摔下去，然后那个脚会踢一下，或者是半夜很常起来上厕所。这是比较是第一大类去观察，就是那个呼吸可能有呼吸中止这样现象的踢腿也是几个动作。对，夜尿不是水喝太多吗？或是他射物腺肥大，这些也是原因之一啦。那因为我们其实会打呼啊，它会造成我们有一点睡眠障碍。那其实这个也有一些是在
显现你的睡眠的品质或睡眠障碍上面会不会有些问题，所以他有把这个把它列进去。看起来超常见的，就是好像超容易。你甚至你可能本身没有什么疾病，然后你就有可能因为当天的身体状况不好，或是因为外面空气不好，造成你可能鼻塞或等等，你就会打呼了。所以他对啊，就天啊，这很非常常见的。哪有前面那种一半的男性，30%的女性，根本就每个人都有啊。但是打呼要看他是习惯性，我刚刚说的男生的一半的男生或30%的女生是习惯性打呼。就是像你刚刚说今天很特别，比如说你是因为感冒你会鼻塞嘛，然后你才打呼的这种不算，我们是说它是常态性，只要睡觉几乎就是会打呼的这样。其他人是还不习惯就对了。这个倒也不是这样讲啦，因为刚刚就说就是不习惯打呼太大声都想离婚了，这我想可能一直要习惯也是有一点难度吧。好可怕。那再来可以看的造成打呼也有第二个是鼻塞啊，就等于是你的那边因为塞住了，所以你就是自然呼吸也会变得很大声。那包含像是过敏嘛，因为是鼻塞，所以过敏啊、鼻窦炎啊，然后你鼻塞了就自然会张口呼吸。那怎么判断你张口呼吸？其实也很一个简单的方式，就是你早上起来会不会你起床就会觉得你口很干，超干，或者是你半夜起来，对。那这就很有可能是你半夜的时候，因为你鼻子塞住了，你从鼻子吸气这样子的一个呼吸困难，所以你就是身体的自然反应就会张嘴巴，用嘴巴去呼吸，就会变成你嘴巴会很干。那另外就是你因为睡不好嘛，你的睡眠是被打断的，打呼这个其实会影响睡眠。你早上起来可能照着镜子看自己，会觉得是OLED挂在眼睛上面，像熊猫。对，然后当然你睡不好就会看起来很疲惫这样子。对啊，再来第三个部分啊，就像维展刚刚说的，肥胖好像很容易，我们就觉得胖子他睡觉就很容易打呼，其实肥胖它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没错。那这边可以看2个部分，第一个是你脖子的粗细。那为什么讲到脖子？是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说，像要是你的那个扁桃腺比较大的话，其实比较粗的话啦，肿大的话，其实你的脖子看起来就比较粗。然后还有第二个，我们直观的那个 BMI 的值落在肥胖的这个，也当然就是一定有这个肥胖的问题这样子。对啊。那维展你觉得你这样看下来，你打呼的可能性高吗？应该还好啦，我觉得大概99.99而已啦。这样子是不是？那为什么我们一直要在讲就是打呼的这件事情啊？因为其实打呼它比较严重的话，它可能会产生一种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你知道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就是睡然后就呼吸中止，然后就死掉了。这样子是真的听起来很可怕。其实其实打呼啊，我们去听打呼的声音啊，有2种。第一种就是那种很规律的，就是这样，在拱也拱得很规律，它音量也很规律的那一种。然后枕边人习惯了之后，就有点像白噪音，反而可以催眠。白噪音。然后对，白噪音啊，可以催眠这样啊，反而就是哪一天出去玩，然后另一半没有睡在旁边，反而还睡不好的那种。那如果是属于这种啊，可能还好一些。但是如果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有第2种打呼很可怕，就是他会这样打呼，然后声音一直在然后突然就停了，然后停一阵子之后就突然很大的吸了一口气，然后你就觉得他好像是不是快没呼吸了，就听他的声音你会觉得他好像快没呼吸的感觉。那其实这第2种的这个状态啊，就很容易比较容易是这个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你知道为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很严重？就像我们这上面写的，就是它可能会造成一些我们这边上面所提到的疾病，像失智啦、糖尿病啦、性功能障碍啦、中风啊、高血压、心肌梗塞。其实啊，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打呼啊，就是它呼吸中止嘛。那呼吸中止是不是我们的血液我们会造成我们的血液的浓度它会下降？那血液浓度下降之后，它就会造成我们
刚刚这个画面上所提到的这一些状态，那最主要的为什么他会说是呼吸中止症，是因为他整个就是停住了嘛？那停住了，他就是呼吸困难的话，可能就会发生窒息，所以才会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它严重的话，就是潜在的，它会继续这样发展下去，就会造成我们画面上提到的这些疾病，可能就会产生这样子，对，甚至会猝死哦。哇哦！对，很可怕吧？真的超可怕的，都不知道原来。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其实大家可以换个方向来想，就是如果睡一睡就往生的话，那好像也不错。也不要乱讲话，好像是一种不错的，不行、啊，好像是一种不错的死法，不能这样子，不行哦。不是，不行，你不确定你在哪一次可以产生这样的结果，所以我们应该是要去想，怎么样去改善这个打呼的一个状态吧。是，那你觉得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改善呢？像前面说啊，就是肥胖会是一种原因嘛，所以如果它是因为肥胖而造成的话，那它就减重就好啦。或者是像其他的，像是什么，像是不要喝酒啊，不要老化啊。前面不是说有老化吗？对，延缓老化嘛。我们现在不是大家都在吃保健食品，这就是一种去延缓老化的过程，不然就不会有人讲说，为什么我们现在的会有什么所谓的美魔女？以前然后美魔女这个词啊，就是因为现在你的年龄只是一个数字，那你真实的样貌可能都维持在年轻的时候、壮年的时候，对啊，你可能现在40-50岁，可是你保持在30几岁的样子，这不是蛮好的吗？不仅是体力上，或者是你的精神上，如果都可以维持在那个30几岁这种壮年时期的话，这不是一件很棒的事情？是啊，是没错。那像其他的嘞。我们像我们现在就是看到，平常我们可以改善打呼的方式有5种哦。第一个就是减重，就是像刚刚伟展讲到的，因为其实之前有人做过研究发现啊，大部分肥胖的人啊，他只要减重的话，其实他就可以改善他的整个呼吸道被压迫，然后打呼的现象。然后甚至就是至少降低了打呼的音量，这是很明显可以改善的部分。然后第二个方式就是改变你的睡姿，就是让它是侧睡，然后避免仰睡。为什么避免仰睡？就是刚刚伟展在那边笑，但是仰睡你的舌头真的它是重力的关系，所以它会稍微会往后倾。那只是每个人他那个肌肉它的张力不一样真的人老化了之后，因为肌肉它会退化嘛，所以其实真的是后面就是舌根的那边，它可能就会力气比较不够，它就会比较容易塌，那它就会挡住我们的呼吸道，然后狭窄之后我们就会打呼，或者是那个声音就变大声这样。那第三个方式啊，就是换枕头，就是不要睡太高。因为我们睡一般所谓比较枕头比较高啊，是指差不多12公分以上，可能就是偏高的枕头。那虽然说啊，我们有一句成语说什么高枕无忧但平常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啊，枕头睡高的话，你想象你枕头睡高的话，是不是你的头会往前倾，就等于是下巴会往内缩，就会有点去凹到我们的后面的那个呼吸道的部分。然后而且我们平常其实睡枕头太高，就比较容易我们的颈椎会歪掉，然后很容易就是会发生落枕。如果侧睡太高的话，那如果正的太高，就是刚刚有说了，就是呼吸会比较困难，那就是比较容易打鼾，或者是容易发生呼吸中止的状况。所以那个枕头的部分其实大家可以调整看看，对。然后再来第4个，刚刚也是伟展有提到的，就避免睡前去喝酒或者是戒烟为什么要？这句话意思是不要睡前喝酒，对不对？然后以及不要睡前不抽，以及不要睡前不抽烟吗？以及不要抽烟，不是不要抽烟。提前避免睡前喝酒第一件事情，跟避免跟不要跟戒烟是第2件事情。好的。可恶。对为什么说不要喝酒？为什么说不要喝酒？是因为喝酒你看他喝酒就很开心嘛，然后他就会
降低了我们那个呼吸道肌肉的那个力量，然后就会一样就是变窄，就打呼这样子。那其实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就是打呼造成那些疾病啊，其实有好几样都比较属于像心血管疾病。那我们做戒烟的动作啊，其实除了可以改善打呼之外啊，其实也可以降低我们心血管的这个发生的几率啦。所以戒烟就是鼓励是戒烟。那最后啊，如果我们刚刚说的这些方式啊，如果好像做了，但是它并没有很明显的改善的话，其实是建议到医院，直接到耳鼻喉科或到睡眠中心那边去确认你的睡眠的状况，或到耳鼻喉科去确认说整个我们的呼吸道是不是有狭窄的情形，这样子，然后去改善它，这样就可以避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发生。这样，那像这么刚讲了这么多的方式啊，维展如果是你的话，会比较喜欢哪个方式先做啊？哪个方式先做？先换枕头，因为默默下定明天就来了，这件事情最快。对，这样也不错。但默默下定就是要考虑，要稍微注意一下那个枕头的高度以及它的材质，因为有些可能比较软或比较硬，也会影响头躺下去的时候它的高度这样。对耶，换枕头也不错啦。对，还有其他的方法吗？所以这很难改啊。所以这是一种习惯，很难改。然后喝酒也是啊，这种要改变习惯不太容易。然后如果还要去就诊的话，也很麻烦。一般人要去医院就诊都要排队排很久，那个挂号很久，规刚拢底下。所以我觉得看起来最简单的自己可以做的就是换枕头跟减重。真的哈。对啊。那其实我个人啊是比较推荐减重这件事情啊，因为其实减重除了可以改善我们的打呼之外，其实它也可以降低我们其他的那个疾病的风险。就像刚刚提到的，其实那个肥胖啊是一些心血管疾病的一个高危险因子，而且它也可以减重之后也可以让我们的那个膝盖啦那种不舒服或膝盖的负重量它是可以减轻的。所以其实我自己是比较 prefer 减重啦。对，而且减重应该是很多人一辈子的那个一直不断的在做的一个大业，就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工程。真的。那维展你这样子，如果说像我们决定要先做减重的话，你有没有什么好的 idea 可以推荐给大家去做的方案或去执行的那个计划？我觉得当然我们减重有很重要的观念是，我们是为了健康而减重。那么为了健康而减重的话，那么大家都说，如果是有在健身都说就是3分练7分吃嘛。那其实减重也是一样哦，改变日常的饮食，调整一下饮食，它其实对于减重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在开始之前，我们先来看一段影片好了。我们看一下，纽崔莱它是一个我们很推荐的营养食品，保健营养食品，它有相关的这些产品都可以来协助我们来做减重。好，我们看一下影片。纽崔莱新推出的减法指南，让我们28天轻松告别多余囤积。透过纽崔莱营养套组，完整的植物营养，帮你的身体均匀打底，管理 in 与 out。in 帮助补充身体需求，优质蛋白素，国际最高品质，帮助肌肉生长，维持健康体态。膳食纤维促进肠道蠕动，增加饱足感。除此，想维持体内平衡，足量的 Omega-3 也很重要。out 帮助摆脱身体负担。Double X 综合维生素、矿物质，100种植物营养素，促进新陈代谢。再加上有最佳清道夫之称的软磷脂助阵，更能让你轻松甩开负担哦。补充纽崔莱核心营养，让你优质补，加速打造健康减法循环。哇哦！就大家也看到这个影片里面，它其实有很多的产品。那其实这些产品都来自于纽崔莱这个品牌。那我们再看下一个影片，一起看完再跟大家说好了。忙碌的上班族都认为时间挤一下就有，
但挤到用餐时间，再不注意，未来健康就没有。让 Body Key 营养超鲜饮，用丰富营养帮你营养补给 All in One， 健康美味 All in One。Body Key 营养超鲜饮，5分钟快速补足超营养。我们在这边都看到有几个产品嘛，那在我本身是一个健康管理师，就是我们有去北医去考这相关的执照。那在我给客户的，应该说我给这个我自己的客户他的一些菜单里面啊，我会很推荐使用补充营养的方式来协助他们做减重的过程。原因是，当你把营养素补充足够了，其实你的身体会比较不会渴望过多的垃圾食物，就是生理上不会那么渴望了。那剩下就心理上，心理上可以调整嘛，就吃一点点就好了，吃个1口之类的，对。然后透过补充营养之后，第一是你比较不会乱吃垃圾食物，第二是你的身体机能、代谢等等都会变得比较好一些。对于，然后再辅以一些的运动，其实可以帮助减重比较简单一些。因为像 Body Key 这样子的产品啊 ，Body Key 它这样的产品它其实是一种代餐，这种代餐它里面包含的有蛋白质、有膳食纤维。如果是常常外食的人啊，你会发现其实我们吃的菜量都不大够，吃的菜其实都不大够。那特别是如果像我都吃便当，那真的都不大够。那吃不够的话，你不仅没办法摄取菜中的营养，你也没有办法给你的肠胃，应该说给你的肠道那些益菌们很好的这个益菌生。那所以这时候我就推荐使用这种 Body Key 这种代餐，这种来自天然的这种农场的品牌出来的这样的代餐。那我自己的话也都是吃这个，我早上就会吃一包 Body Key， 然后吃一包这样的代餐，然后配合低脂牛奶啊，或者是无糖豆浆，这就是我的早餐。那吃起来可能又很方便，摇一摇就可以喝了，而且又有饱足感。可能早上我8点就要到公司，我8点15分就吃完早餐，然后8点半就开会，然后一路开到中午。哇塞，这样你的 schedule 好紧啊！我的 schedule 超紧的，所以我真的蛮喜欢这一套早餐，它吃起来真的很舒服啦，就是你不会太多负担。有时候你吃一些传统的早餐，可能蛋饼啊太油了，很爽没错，它真的很爽。可是太油了，油你就发现10点多的时候，你就觉得脑袋昏，就有点头昏脑胀的，然后就很想睡觉等等，会觉得吃起来胃好像又胀胀的，或肚子又沉沉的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从各种方面来看，我都很推荐使用这样的代餐。那如果真的要吃代餐的话，除了代餐以外，其实还可以选择像左下角这个地方，还有所谓的鲜饮锭啊、鲜巧锭啊、活力鲜制酱这些等等这些产品。这个是指说他们可以来帮你做一些部分的阻断，这样鲜饮锭就帮你代谢、帮你消化脂肪，那鲜巧锭就是帮你阻断常常我们在吃的一些淀粉类的，帮你做一下阻断。有时候你吃太多了，那种高精制糖类，像是什么蛋糕啊、面类啊、饭类啊，这种它可以帮你做阻断这样子。那活力鲜制就是它可以帮你增强你身体的代谢机能。那刚刚所说的 Body Key 有很多种口味啊，有咸的，有蔬菜类的咸的，也有甜的，都有，其实都蛮好吃的。那现在刚好有活动，3月5号就开跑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活动会送一个袋子，这个袋子说真的蛮好看的，蛮好看，真的蛮好看的，蛮喜欢的，真的蛮好看的，对啊，真的背起来它的那样子，对，它那个装的容量也很够的。出去的话，购物袋这样子的容量，蛮够装的，而且它颜色整个设计背起来是还蛮好看的。我觉得换个早餐，男女生都合适。我觉得大家可以换个早餐试试看，因为换个早餐不仅你早上不需要。不代表你原本早餐不吃了，你还是可以吃原本早餐。但如果你应该说，你就先吃代餐，吃完之后你再吃自己的早餐，后来吃得下的话就试试看。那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啊，就是减重真的会简单很多啦。以上这边就是我的推荐。是的，那今天就是跟大家聊了一下，就是打呼的这个症状，它其实是会导致可能比较严重的呼吸中止症，那就是请大家就是多留意自己的身体。那刚刚有分享到的一些改善的一个方式的话，我们就是挑可以
可以，而且自己也愿意去做的，那我们当然最希望就是大家就是做以减重的这个方式，因为做一个减重，它其实可以1举2得、3得、4得这样子。那最后就是祝福大家，我们大家都可以减重成功，然后减重降负担，然后止鼾增健康这样子。对，好的。那不知道我们线上的朋友有没有人想要分享，或者是有什么样的疑问呢？有疑问的话呢，都可以欢迎大家可以试一下在群组里面私讯我们哦，在那个生活中的小营养的群组赖群里面来私讯我们，那我们会尽我们所能可以给你一些协助。对，当然指的是营养上的健康上的如果那个要借钱的话，可能就比较对，那如果是像刚刚有说，如果一些这些方式，就或者是在那个医院就医科别上面的话，我们也可以稍微讨论一下，也没有关系啦。对啊，大家都可以，反正教学相长嘛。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那欢迎大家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上线喽。大家今天拜拜，谢谢大家喽，拜拜，谢谢大家，拜拜。